花絮在地新闻，继续来看高雄市长韩国瑜早起视察天狗热，就惊树仔顶的树坑积水会来密网啊！韩市长是规气爬起伫树仔顶，看一个详细，骹手是真猛抓。大家嘛真关心，伊要找食来做副手咧。韩国瑜提出2大条件：第一，财经专业；第二，了解国际事务。 高雄市长韩国瑜今日早起到前镇区去视察天狗热的疫情，伊烦恼讲树仔坑内面有病媒网，直接就爬去树仔顶看。所有的消毒部分一定要把树上面的那些洞都要堵起来，我要亲眼看，我才能了解状况。果真，每一棵树的上面都有非常多有可能滋生毒液。 一个手爬起到要3层楼啊悬的树仔顶，对了天狗热的疫情，大家嘛关心讲，伊接受专访的时有讲到，讲伊副手必须要有专业，就讲有财经的专业、国际事务的背景，这款的人选到底有什么人符合？接受访问的时，伊讲，首人选可不可以说一下？大家都很关心。对，大家都很关心副手的条件，因为你在专访的时候有特别提到这部分。可是我们现在高雄市民最关切的就是邓文正。 韩国瑜专访时，明确表示讲，较早副手拢无被充分的授权。伊讲，若作为副手，伊会充分授权，甚至是有史以来授权上界完全的。不过，这到底是什么人？韩国瑜无想要加讲。